为婆罗门女时地藏菩萨救度母亲的故事，作者王志龙居士。在地藏菩萨本愿经中，世尊对文殊师利菩萨说起地藏菩萨在为婆罗门女时救度母亲的因缘。再说在过去不可思议无量数劫以前，当时世上有佛住世，佛号为觉华定自在王如来。这尊佛的寿命为400000000亿无量数劫。在这尊佛教化的相法时代中，有一位出身婆罗门的女子。由于她过去无量世前种下无数善根，积下无穷的福德，所以在当时获得大家衷心的钦佩。无论她在什么地方或在什么时候，都有天神在暗中保护着他。他的母亲不幸信了邪教邪说，非但不信佛，反而还常常轻视佛法僧三宝。为此，这位圣女想尽了种种方法，劝说诱导他母亲，希望母亲能产生正知正见。但这位母亲由于业障太重，善根太浅，对圣女所劝说的话没有都相信她。过不久之后，她母亲寿终，魂神堕落到无间地狱中去了。婆罗门女知道她母亲在世的时候不信因果，所以在命中之后，根据因果业报的原理，必定会堕到像地狱、恶鬼、畜生的三恶道中。为了救度母亲，他就变卖了自己的家园房舍及种种用具，用这些钱来买了许多香和花，请进许多供养佛、菩萨及三宝的用具，在已经涅槃的觉华定自在王如来塔寺里大兴供养。在一座寺里见到觉华定自在王如来的形象，威严慈祥、亲切端庄的佛像，雕塑的惟妙惟肖，真可说得上形象和神态都表现得非常圆满。当时婆罗门女恭敬瞻仰礼拜佛的尊容时，心里升起加倍的敬仰，心想佛的名号既然称为大觉，具备了一切智，倘若佛在世时我来问佛母亲死后所去之处，佛是肯定能知道并会告诉我的。怀着这种遗憾的心情和沉痛的眷恋生母的悲伤，这位圣女在佛像前深切地念佛，边念边哭，边哭边念。正不知过了多少时候，忽然听到空中有个声音在说，那位正在哭泣的圣女，不要太过悲伤了，我现在就来告诉你母亲死后所生的地方。婆罗门女听到这声音之后非常激动，合掌向空中问道，是哪一位有德之神来安慰我的忧虑？我自从失去母亲以来，日日夜夜意念怀恋着我的母亲，就是着急不知道我母亲现在生在什么世界了。这时空中的声音继续响起，告诉婆罗门女说，我就是你现在正在恭敬瞻仰礼拜的过去佛觉华定自在王如来。见到你思念母亲的心情远远超过普通众生的思母之情，所以才来告诉你。婆罗门女听到这声音，知道自己的纯孝感动天地，感动过去佛现身，为自己指示方向，解除忧虑，激动得不得了。他全身跳起扑向地面，恭敬拜佛，感谢佛为自己现身，以至于损伤了自己的手足关节。旁边的亲人们赶紧过来扶住他，安慰他，过了好一会才能醒过来。他泪流满面地对空中说，愿佛慈悲可怜我，请快点告诉我母亲所生之处吧。我现在由于长久思念母亲，弄得身心交瘁，都快要死了。这时觉华定自在王如来再次告诉圣女说，
你等供养仪式完毕以后，早点回家中，在家中静室里端正坐好，排除一切杂念，专心意念我的名号。到一定的时刻之后，即可知道你母亲所生的去处了。这时，婆罗门女在礼佛之后，马上回到自己的家中，端端正正坐好，以意念自己母亲的依恋心情，转向恭敬的、无杂念、清净的念觉华定自在王如来的名号。婆罗门女思念母亲的孝心纯净洁白，感天动地，也由于她过去福德善根，定力智慧极其深厚，加上现在的恭敬心、清净心，一向专念佛的名号，所以只经过了一日一夜的时间，以念佛力得以魂游地狱，超度自己的母亲了。圣女在念佛号经过一日一夜的时间后，恍惚间觉得自己身体到了一个大海边上，这大海里的水犹如锅里刚开的水一样沸沸扬扬，上下翻滚，海水中还有许许多多长得极其可怕、极其凶恶的怪兽，身子都是以铁化成，来来往往地在海面上飞行，东奔西跑。只见海里有成千上万的男男女女，一会儿飘上来，一会儿沉下去，被这些恶兽争过来、抢过去的吞食。又见到各种各样形状不同的夜叉，有的生了好多只眼，有的生了好多只头，有的生了好多只脚。这些夜叉嘴巴很大，嘴里的牙齿又粗又长，长到外边来了。这些牙齿又非常锋利，好像刀剑一样。这些夜叉恶鬼们就用这些像刀剑一样的牙齿追赶着、驱迫着这些罪人，使他们挨近恶兽，让这些恶兽吞噬他们。不但如此，这些夜叉也亲自动手争夺、抓缚这些罪人，甚至直接用头、用口、用脚爪来抓罪人。他们的形状千奇百怪，种类多到数不清，这种吃人的惨象真的使人不敢多看一眼。而婆罗门女因为仗着佛力加持，当然不会产生恐惧的心理。正在这时，有一位鬼王，名字叫无毒，恭敬作礼来迎接圣女，对圣女说：这位有善根的大菩萨，您是怎么来到这里的呀？这时婆罗门女就问鬼王说：这儿是什么地方呀？无毒鬼王回答说：这儿是大铁围山西面的第一重海。圣女问：我听说地狱是在大铁围山里边的，对吗？无毒回答说：在大铁围山里边，确确实实是有地狱的。圣女再问：那么我现在又是怎么会到地狱来的呢？无毒回答说：倘若不是依靠佛或菩萨摩诃萨的威神力量来的话，那便是因为本身造地狱的业而来。除了这两种以外，谁想来也办不到啊。圣女又问：这里的海水为什么会像开水锅里的水上下翻滚啊？为什么在海里又有那么多的罪人以及种种凶恶的怪兽呢？无毒回答说：这些都是阎浮提的造恶众生，心死不久，经过7749天后，由于没有亲戚子女或朋友为他们做超度功德，使他们能脱离这地狱的苦难。同时，他们生前又没有好好修善，没有求得佛法僧三宝力量的加持，所以按照他们生前所做的恶业，就感应到地狱来了。到地狱来之前，按照规律来讲，应当先渡这海，深夜所造之海。这海往东过去有10万由旬远，又有一海为口业所造之海，它令众生受的苦要比这深夜海大好多倍。在口业海的东边，还有一海为意业所造之海，
他令众生受的苦又要比那个口业海大许多倍。这三个业海都是由于身口意三业所造的恶因，招致感应到这苦海之果。通常所称的业海就是指的这儿。圣女又问鬼王无毒说，那么地狱又在什么地方呢？无毒回答说，身口意业造作的三海之内是大地狱，多到有好几千，大大小小都不一样。所谓最大的就有18个，其次大的有500个。那里边的苦难和毒害真是说不完。再其次的那也有7200的，每个里边也有无量的苦难。圣女又问大鬼王说，我母亲死了还没几天，不知道她的魂神现在在哪里。鬼王问圣女道，菩萨，您的母亲活着的时候，她曾做过些什么善或恶的事吗？圣女回答说，我母执着邪见，常常讥讽毁谤三宝，虽然有时因为劝说暂时相信一下，但过不久就又不信不敬三宝了。现在虽然死了没几天，但也不知道他现在会投生在什么地方。无毒再问圣女，菩萨的母亲姓什么，叫什么呀？圣女回答说，我父我母都属于婆罗门种姓，父亲叫施罗善现，母亲叫月地利。无毒听了以后，知道圣女的母亲已因为供佛念佛的力量而升天了，所以很恭敬的合掌告诉圣女说，圣女呀，您放心的回家吧，不必再忧愁悲伤，深切思念您的母亲了。因为这位月地利罪女死后到现在经过3天的时间，说多亏有个孝顺的子女为她在觉华定自在王如来佛前做了供养，修了福回向，又虔诚地念觉华定自在王如来的名号。所以不但菩萨的母亲在当时脱离了地狱之灾，就是在这无间地狱里一同受苦的一切罪人，也在这同一天里解脱了地狱之苦，升到善道里受乐了。鬼王说完之后，恭敬地向圣女合掌，抽身而退。这时婆罗门女就好像做梦醒了一样，又回到了自己当时念佛的佛堂里。经过把这事仔仔细细思考了以后，觉悟到生死业缘、因缘果报、佛力加持等等不可思议的因果关系。推己及人，便又到觉华定自在王如来的塔像之前立下弘誓大愿说，愿我自今日起直到遥远的未来的最边际，所有一切因造罪而受苦的众生，我都要用种种方法和智慧使他们都得到彻底的解脱。说完这个故事，世尊进一步告诉文殊师利菩萨说，你知道吗？刚才所说的那个鬼王无毒是谁吗？他就是现在的财首菩萨呀。婆罗门女呢？就是地藏王菩萨呀。